7点多了，太阳都老高了，开始晒到帐篷了，所以我就起来了。那边那个铁路是京沪高铁，哎呀，晚上的车太多了，好不容易半夜没有客车了，但是它有货车，快的时候10几分钟就一趟吧，慢的时候也有半个小时一趟。上半宿没怎么睡，然后下半宿实在是困了，也不管怎么了，一觉就睡到了大天亮。天太热了，太阳太晒了，在这树荫下面不想走。不过不想走还是要走啊，不走的话会越来越热。稍微有点风，现在是往北偏西的方向。如果遇到路边有这种行道树的话，而且比较大，就会遮住太阳，有一点点的树荫。昨天睡觉吵了我半宿的铁路，一直和我并行着往前。这早上的时候应该是说错了，这应该不是高铁，这是以前的老京沪线，但是也走动车，速度就没有高铁那么快了，也有货车。路旁的小河沟里有水，旁边长满了芦苇，还有蝉在吱吱的叫着。那棵柳树都躺在地上了，还在茁壮的长着。现在往那个微山岛旅游区那边看一下，不知道让不让进。我只是从远处看一下，应该没问题。沿着这条路向这是向什么方向？西南方向吗？大概是向南偏西的方向，应该是。有1.5公里左右就到那个微山湖的湖区了，那里有一个景区，还有轮船的轮渡去微山岛。微山岛咱们是去不了了，骑着车子。不过去湖区边上不知道能看到吧，如果是修上了墙的话就看不到了。哈哈5A 级景区。这里就是微山湖那个轮渡码头，那边有一辆船正在远去。是把人带到微山湖的湖心岛，但是看这样子，这湖区并不是很大了，缩小的很厉害。湖心岛那里那上面有山呢，这边都是平原，那边有远处那个有高起的山的地方，就是微山湖的岛吧。这个岛单独属于一个镇子，叫微山湖镇。远处有一群游客要乘船，可能是。我看这种旅行团应该是乌压压的一片人，就从那里。不知道要坐哪艘船。那里有个大船驶回来了，这个大船的样子挺别致啊。靠近一点了，应该是个轮渡船，可以载着车什么的过去。我就不去那个湖心岛了，估计湖心岛跟这个地方没什么两样吧，
最多就是有点民宿之类的，但是有点山。刚才那群游客坐那个小一点的船，前往微山岛那边了。我沿着这个景区旁边的路，可以直接向北。这两边应该都是微山湖的景区，尤其是左手边。这里往北吧，比那个国道上景色秀美多了，还有小河。这应该是以前的灌溉渠，防洪用的。幽静的小树林，这是鸽的芦苇吧？看远处的田地里，每隔不远就有一个小房子，小房子里面应该是打的水井。这里可能是一个养鱼的池子，旁边还有垂钓的地方，估计是收费的。我也不垂钓，我就在这里休息休息，吃点饭。刚才这里是一个垂钓园，那个管理这个垂钓园的大叔看到我了，以为我是来钓鱼的。后来我说我不是钓鱼的，我没有竿什么的。他就跟我在那聊，他在那个水池旁边种了几棵花，我一看这是本土的一枝黄花，不是加拿大的一枝黄花。跟他聊了一会儿，他就跟我聊了半天这个药草。现在太热了，再骑一段路，我也找地方休息了。在人家这个鱼塘这里休息也怪不好的，不好意思的。我这个人呢，就是不管是什么东西，我都能跟你吹一段。当然，仅限于你不懂的情况下，我就可以跟你吹一段。如果你是专业的，我就完蛋了，我就原形毕露了。哈哈。路边这些行道树有紫叶李，更多的是海棠果。这海棠果看上去都红了。再一个看了看，尝了尝，不熟啊，还早呢。前方转了一个圈，又回到了国道上。地上是晒的什么？应该是小龙虾的那个头。我看有好多都被那个车给压扁了。刚回到国道上，就要爬一个大桥。丰尾港，这里还是一个港口吗？好像。这就是那个丰尾港。然后从那边直达那个微山湖，应该是。哎，下这个大桥了，太热了，太热了。小树林歇赏啊，就在这里了。3点50了，感觉风开始变大了，把太阳能板收起来。这个树林里面没什么太阳了，所以就把太阳能板收起来了。今天上午买的酱香饼，那油太大了，吃不惯。剩下这些到晚上当宵夜吃吧，如果吃不饱的话。水也快没了，还有一小点，也准备要买水了。我现在就出发了。